大家好，我是24小时在线吃瓜的终极瓜王小聚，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美女总裁爱上纯情小刑警，两人虐恋刺激又狗血，在天堂地狱的夹缝中求得真爱的唯美悬疑情感剧《最爱》第一集。本集开始就是一段男主的回忆，这段回忆是和女主一起度过的学生时代，他一开始被女主清纯甜美的笑容吸引，而在这段双向奔赴的感情中，女主也对男主青睐有加。我们的男主名叫大辉，他精力旺盛，耐力持久，大家别想歪，人家可是白山大学田径队正儿八经的一名猛将。女主名叫黎央，一名准备高考的高三学生，父亲是大学的宿管大叔，家里还有个弟弟小优，但姐弟两人是同父异母，这一家人住在乡下，但实际上黎央的家庭有过重组，他还有个哥哥，随亲生母亲生活在东京。这天正是田径队高校联盟赛的日子，黎央一家人跑去当啦啦队，在众人喊破喉咙的助威之下，白山大学的田径队如有神助，直接霸榜田径赛。比赛过后，黎央怀着小星星准备向刚从赛场出来还浑身冒着热气的大辉表白，两人不愧心有灵犀。就在黎央大声喊着大辉的名字时，社恐人格的大辉早就预感到他接下来会表白，这简直是超大型社死现场，大辉尴尬到抠脚趾。比赛过后，大辉私下跑来找黎央，他偷偷塞给黎央一个护身符，记住这个护身符，这可是一个考点。接着大辉清了清嗓子，准备主动向黎央表白，没想到关键时刻被半路截胡，在一旁偷听的央父哪能轻易让自家白菜被猪拱，在关键时刻老父亲挺身而出，打断了秘密告白。原来这天也是大辉姐姐结婚的日子，央父带着大辉跑去参加大辉姐姐的婚礼，两人在车里闲聊时才知道黎央的梦想是去东京读大学研发药物。在得知大辉也已经找好了东京的工作时，央父却意味深长地对大辉说，以后黎央要拜托你了。话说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越战看女婿越看越喜欢？黎央去东京有人欢喜有人愁，他的弟弟小优却不喜欢和姐姐分离。小优小时候摔伤大脑，意外获得了超能力，只要一激动就小宇宙大爆发，伤人无数，可事后却拔剑无情，根本不记得自己干了什么鸟事。这位日本版李元霸15年前还只是一个还没长大的小不点。央父和大辉参加婚礼一夜未归，而恰好当地有台风来袭，黎央又是接父亲的班管理宿舍，又是复习功课，忙得不亦乐乎。就在这时，一位长相邪魅猖狂戴着眼镜的斯文败类出现在宿舍里。要知道这位斯文败类由于行为不端早就上了宿舍黑名单，只见他私下放进来狐朋狗友，一群人在宿舍把酒狂欢，并吸食着自制粉末卷烟，场面一度迷乱。听到原本安静的宿舍现在一片淫声浪语，让黎央无法进行复习，可这位斯文败类却并没有打算放过黎央。只见他浑身散发着骚味，一边厚着脸皮满天唾沫乱飞地和黎央扯家常，一边打探央父的行踪。单纯的黎央一边回答着问题，一边对他的油腻行为直翻白眼，浑然没意识到危险正在逼近。等他再次醒来时，已经躺在了自家床上，衣服早就被人换过，胳膊上还有一道伤疤。别说黎央一脸懵逼，我也一脸懵逼。正在黎央迷茫中，却看到央父从外面归来，一看到黎央就满脸歉意地对黎央说，对不起，没能保护好你。这话说的更让黎央一头雾水。黎央回忆着自己前天晚上发生的一切，记忆却停留在宿舍看书那里，后面的事情一概不知。而正在这时，黎央发现父亲浑身发抖，外面依旧是暴风骤雨，他赶紧给央父烧热水。正在这时，他却无意间看到洗衣机里正在滚动着一些带血的衣服。黎央隐隐不安起来，他想从父亲那儿得到一些答案，可父亲却告诉他，闺女，宿舍发生了点小事，不要惊慌，你好好考试就行。父亲的安慰让黎央踏实不少，可在他赴考场之前，意外发现大辉送给他的定情信物护身符不见了，这可是大辉爱的鼓励。黎央急忙赶往宿舍寻找，一番找寻后并没发现护身符的踪迹，却意外发现一个细节，在宿舍的瓷砖地上有一些不易被发现的血痕，这在黎央心里留下了一个大大的问号。考试过后，黎央打开自己的诺基亚，收到一条来自大辉的加油短信，而镜头另一边，小优在回家后却意外发现央父不幸去世，死于蛛网膜内出血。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接下来发生的事情一桩接一桩，央父后事还没整明白，先是小优的摩托罗拉找不到了，接着黎央被一个中年男人找上门，这位中年男人发际线后移，暂且叫他地中海。地中海大叔看到黎央后就异常激动，他告诉黎央，我儿子上周四来宿舍玩过，你见过他吗？他失踪了。
在提起他儿子的姓名时，李央脑海中一个斯文败类的形象一闪而过。为人父母，爱子心切，地中海大叔因找不到儿子而发狂。就在他面对地中海大叔的连番质疑而不知所措时，好在几个平日关系很好的男同学替他打掩护，这才躲过了地中海大叔的疑问。最后一无所获的地中海大叔只能报警。等到了晚上，李央在家里整理东西时，却意外发现一个黑袋子，好奇害死猫。他在打开袋子时，却看见一件染满血迹的衣服。这次惊吓让他又想起了一些与斯文败类有关的灵性记忆，记忆中自己被这个斯文败类下药迷晕，差点遭受侵犯，但之后发生了什么自己却怎么也想不起来。在极度不安下，李央偷偷烧掉了这件血衣。结合之前的种种细节，李央开始自我怀疑，甚至以为自己杀了斯文败类。在央父的葬礼上，所有亲朋好友都前来悼念。这时候有个男人出现在了黎央生命中，他就是律师加赖。加赖本是央母身边的红人，这次来找黎央的目的就是受央母之托邀请黎央前往东京。央父去世后，一切得从长计议。黎央知道自己去东京后，家里就只剩下年幼的弟弟和奶奶。正在黎央犹豫中，却听到弟弟告诉黎央：姐姐，你大胆去东京，家里又不是没人，你放心。看着弟弟坚定的表情，李央下定决心前往东京，因为他一直有个梦想，就是研发新药给弟弟治病。巧的是，李央去东京的那一天正好是大辉参加全国田径赛的日子。就在前一晚，大辉跑来找自己的心上人李央。相见的夜晚一切那么美好，大辉也说出了久违的表白词。可如今物是人非，这句话再说出口已经不合时宜。李央听后也直掉眼泪，看着心上人如此难过，大辉难有力爆发，一把抱住他搂在怀里。但就在这一对恋人准备深入交流时，李央猛然看到手臂上的丑陋伤疤，这让他本该握住爱情的手突然没了力气。第二天，李央告别家人，踏上了去往东京的旅途。同行者还有加赖，这位身兼私人律师和保镖于一体的主，是央母派在他身边的私人骑士。镜头另一边，大辉正在赛场上挥汗如雨。远赴东京的黎央由于放不下大辉，便驱车赶到赛场，默默地为大辉加油，随后才恋恋不舍地坐上了车。只是这一切大辉并不知道，这种青涩的爱情从一开始就很难说出口。当中场休息时的大辉从学妹口中得知黎央来过时，他二话不说就迈出旋风腿跑去追黎央。最后他和黎央的车擦肩而过，这段懵懂的爱情也至此终止。黎央来到东京，见到了母亲和哥哥，新的生活也就此开始。时间须臾转眼就到了15年后，已经成为警察的大辉突然接到了一个杀人案，死者正是当年的地中海大叔。这桩案子引起了整个警察局的重视，因为15年前地中海大叔的儿子也被人杀害。在调查中，警察们发现地中海大叔被杀时间为凌晨12点左右。在调查中还有个重大发现，地中海大叔死前手里拿着一份写着真田微生物的文件，这可是一个突破口。对于这个线索，想大干一场的大辉绝不会放过。他带着队友桑田查真田公司的监控时，万万想不到此时又得到了一个重要线索，在遗物清理中找到了一个护身符。这个护身符和当年自己送给黎央的一模一样，让大辉吃惊的还在后面。此时的黎央早已经成为世界级精英，手下有1000亿日元的股份，他就是真田公司的会长。看着眼前这位成熟美艳的女人和她那冷漠疏离的表情，大辉突然意识到，多年过去，这个女人早已经变了。就这样，两个最熟悉的陌生人一本正经地展开了案件调查。在接受调查中，黎央告诉大辉，地中海大叔确实来过自己公司，还曾骚扰过黎央，试图追问他儿子的下落。可黎央表示自己毫不知情。没有找到线索的大辉拿出手机上那个护身符的照片追问黎央：亲爱的黎央小姐，这是从大叔身上找到的，你有没有印象？注意看，这有个很微妙的细节。在看到这张照片后，黎央的手轻轻动了下，他直接反问大辉：大辉同志，那你有没有见过这个护身符？这话问的大辉有点不知所措，毕竟这可是两个人爱情见证。于是乎，大辉的气势瞬间软了下来。一无所获的大辉被阿 Sir 叫去问责。阿 Sir 告诉大辉，黎央身边有个律师加赖，此人擅长用法律维权，不管你是黑道白道，他都跟你掰扯掰扯，最后还让你输得一塌糊涂。阿 Sir 这话是在提醒大辉，你在调查时最好小心点，别被人抓住把柄。镜头回到真田公司，宽敞明亮的办公室里，一位眼镜大叔却告诉黎央，你被人指控杀人了。在听到黎央的否认后，大叔大步流星走了出去。
他是后藤专务，一个阴郁深沉的男人，看起来似乎不好惹。在休息时间，黎央正和加濑吃着饭唠着嗑，谈论间两人提起新研发的药物已经进入了药效试验阶段。要知道，走到这个阶段本身对李央来说来之不易，这也意味着自己多年研发的药物很快见到效果。要是真试验成功，那他就成为了日本屠呦呦，不仅名垂千古，还拯救万民。这种场面想想就让人激动。又是新的一天，大会接到了同事的电话，同事告诉他，地中海大叔的儿子尸骨已经找到，只是下腹部有伤口，由于遇害时间较长，线索追踪起来相对麻烦，看样子整个案件要想水落石出，还得花费好大一番功夫才行。不过说起斯文败类的遇害，还真有迹可循。在这里又插入一段倒叙，黎央当年刚从乡下被央母接到东京时，一家人吃了顿团圆饭，在饭桌上央母强调说，加濑是我们的家人，一个律师却和主人一起吃饭聚餐，被主人称为家人，看来加濑背后也有故事。而当年在黎央离开后，白山大学还发生了两件大事。第一件，睡在央父管辖的男生宿舍里搜出了一袋卷烟原料，有个田径队员承认自己吸卷烟而被请去喝茶，受到牵连的田径队最后被迫解散。第二件是地中海大叔因儿子失踪而上了新闻，在新闻中还爆料出来，当年那个侵犯自己的斯文败类竟然是一个采花大盗，而他的作案手法颇为复古，先用蒙汗药迷晕女性，再实施侵犯，被他霍霍的女性都出现过短暂性失忆。这个新闻可是一个重磅炸弹，让电视机前的黎央吓得花容失色。在新闻的刺激下，黎央脑海中的记忆开始不断串联成片，他隐约觉得失忆的那个晚上应该发生了很多事。想到这儿，黎央心里越来越不安，他刚想用诺基亚试图联系大辉，就在此时，他霸道的哥哥郑信却一把将诺基亚抢走，还严厉杜绝他与乡下联系。郑信面恶心软，他其实还是怕妹妹招惹案件是非，所以出此下策。但是郑信有个很明显的特点，就是嘴最爱惹是非，动不动惹妹妹黎央生气。黎央被没收诺基亚后开始患得患失，加濑看在眼里主动给他一部新手机，而黎央这个贪心的姑娘在拿过新手机后却依旧坚定地告诉加濑，我还是想要回我的诺基亚，有志者事竟成。最后在黎央坚持不懈的坚持和加濑的神助攻之下，那部诺基亚终于重新回到自己手里。当年接回黎央在身边后，央母也曾抽出一段闲暇的时光陪伴黎央。地球人都知道央母可是个不简单的女人，她又要做日本董明珠驰骋商场，又要当贤惠母亲照顾黎央的情绪。她告诉黎央，如果有梦想，那自己砸钱给他。有钱人的烦恼还真简单，甭管实现不实现，拿钱往里面使劲砸就对了。转眼很快到了冬天，一个大雪纷飞的日子里，黎央踏上了回乡下的旅程。这本是家人团聚的日子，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让黎央一辈子都种上了阴影。他年幼的弟弟小优告诉黎央，自己的摩托罗拉已经找到，但同时表示自己手机上有一段类似贞子大战加椰子一样的恐怖视频，反正他吓得不敢看。这瞬间勾起了黎央的好奇心，就在黎央打开手机时，视频里的东西让他傻眼了。视频里记录的正是他失忆的那个晚上发生的一切。当时斯文败类迷晕了黎央后，正准备对这位浇花照水一般的少女图谋不轨，好在老天有眼，这一幕恰好被小优拍到。眼看一个小屁孩在拍视频，斯文败类的屁股嗖的一凉，他吓得立刻去抢小优的摩托罗拉。万万想不到，两人在争夺间受到刺激的小优小宇宙大爆发，直接拿起铁棍捅到斯文败类的腹部。等他拼尽全力拔出铁棍时，已经失血过多，死翘翘。但在两人争斗间，小优的摩托罗拉撞飞出去，这就不难解释小优的手机为啥在后来失踪了。反正这个视频让黎央胆寒又心痛，他瞬间明白，当时为了保护自己年幼的弟弟挺身而出，却犯下了这桩命案。而那晚发生的事情对小优来说也是一片空白，他在情绪激动后总会忘掉之前那些事情。黎央删掉视频，看着一脸无辜的小优，不知道是该庆幸还是该难过。而在5年后，小优却意外失踪。往事不可追，插叙结束后，时间再次来到了现实。警察局这边收到了一个重要情报，地中海大叔生前的住址被挖了出来。等大辉和队友桑田赶到时，却在地中海大叔的房间里意外发现厚厚一叠有关真田公司的宣传册，同时还发现大量钞票。镜头另一边，优雅的餐厅里，后藤专务和央母共进晚餐。显然后藤专务对黎央颇为不满，他一直对着央母吹耳旁风，暗戳戳指责黎央经费烧钱，不懂经营。可接下来央母说的话让加藤干了个大嘎，央母表示自己大力支持自己女儿，还自豪地说只要新药研究出来，世界才会发展。
这些话无疑在暗示加藤，你个老小子别没事找茬，我自己的女儿我心里有数。镜头转到了大辉身上，他此时也上报了一条重要线索，地中海大叔房间搜出了旧版500万大钞。这些陈旧的纸币看似有线索，但整个案件还是迷雾重重，大辉再一次陷入了怀疑人生中。晚上下班后，李央正在路上边走边吃着零食，正在这时，他却敏锐发现身后有一辆神秘车辆在尾随自己。眼看这辆车加足马力正要撞向黎央，千钧一发之际，他被一张大手拉到了一边，下一秒撞进一个宽厚的怀抱中。这个人不是别人，正是初恋大辉同学。这是多年后两人的第二次见面，不过这种见面方式有点特别。而同一时刻，在警察局内部，案件又有了重大突破。原来在地中海大叔遇害的公园附近曾出现过黎央的踪影。另一边，加赖在知道黎央深夜和一个陌生男子在街头约会时，他也是以百米冲刺的速度狂奔出公司。镜头再次回归到黎央和大辉身上，两人在街头相遇后一起来到了一家餐馆。黎央很熟练地与老板打招呼，两人一起吃饭叙旧。但多年后身份的转变让两人的谈话内容不再单纯，一个敏锐如鹰，眼睛死死盯着对方，试图从中套出点有用信息，一个却滑脱如兔，只透露自己值得透露的信息。在交谈中，大辉告诉黎央，当年地中海大叔在儿子失踪后一直在白山大学附近徘徊，试图寻找儿子的下落。可怜天下父母心，每当看到地中海大叔孤独的寻亲背影时，大辉心底就一阵感伤。而黎央也告诉大辉同学，当年送给自己的护身符只带了一天就丢了。他还透露道，在地中海大叔遇害的那个晚上，他俩碰过头。恰恰是这几个信息的透露让大辉如获至宝，这可是重要的线索。另一边，在听到黎央已经与大辉进餐馆时，加赖的表情微妙之极，他迫不及待飞奔到餐馆，却在路上撞到了一个骑着单车的神秘小伙。该小伙骑着单车戴着鸭舌帽，很快消失在了夜幕中。有意思的是，这边大辉前脚刚出门，加赖后脚就到了餐馆。他一坐下就责怪黎央做任何事都不给他打招呼，让自己好生担心。但谁又能拒绝大美女的这委屈巴巴的小表情呢？当看到黎央赌气的小嘴巴时，加赖再不忍心责怪，只能乖巧闭上了嘴巴。镜头另一边，大辉在回警局的路上被一个自称是狗仔的狗仔橘子拦住去路，大辉懒得鸟他，直接忽略此人，大步奔向警局。等回到警局后，敬业的大辉直接开干，他又是调监控，又是向阿Sir汇报从黎央那获取的情报。此时桑田却发现了一个新大陆，他告诉大辉，地中海大叔身高超过1.8米，他脑袋有伤，以黎央的小短腿根本无法够到那个位置，所以说凶手可能另有其人。桑田发现的新大陆不无道理，但大辉却对这个论断仍持着怀疑。注意看，桑田这里的推论其实是一个暗示，在后面会体现出来。而就在大辉为人民服务996到半夜时，他在监控上又发现了条新线索，地中海大叔曾在外面溜达过一刻钟时间，等回到住宿时怀里多了个蓝袋子，这个蓝袋子恰恰和之前装旧版大钞的袋子一模一样，这可是个不得了的线索。他立马殷勤地把这个线索献到了阿Sir手里。新的一天阳光正好，李阳起床后却意外接到了一个电话，原来他收到了一份恐吓信，这张恐吓信赤果果地挑明真田公司在开发危险药物，还向社会隐瞒了真相，如果不停止药品说明会的话，就要对黎央实行报复计划。等回到公司后，后藤专务也早就在办公室里等候多时，他将恐吓信拿给黎央，暗示让他取消药品说明会。可面对这些威胁，黎央却不以为然，并自信地说，这些恐吓信都是小儿科，老娘可是被吓大的。言下之意，药品说明会将会如期举办，老娘倒要看看这些人耍什么大刀。虽然人不可貌相，但光看后藤长相就知道他有点伪善，一方面假仁假意关心黎央和那场凶案的关系，一方面又阴阳怪气说出那句祝你早日洗脱嫌疑，这话太有深意。镜头另一边，警局再次认定只有黎央和地中海大叔在遇害的那段时间里接触过，同时还调查出了另一个重要线索，那就是地中海大叔的儿子曾经霍霍了19个妹子，这个禽兽让桑田忍不住滔滔不绝，就差爆粗。但是整个警局的关注点重点扑在研究黎央的行动上，桑田的唾沫星子有点浪费。在一场后续监控中，大辉却发现与地中海大叔见过面后，黎央却坐在回家的车上默默垂泪，这个细节接下来又要被无限放大解读。镜头转到黎央身上，当同事问起黎央的弟弟时，两人在谈话间才知道小优在被接到东京后长到了青春期后就离家出走，而黎央一心扑在研究新药上，也是为了能够治愈和弟弟一样深受疾病困扰的人群。
在当年小优离家出走后，妖母动用庞大的关系找回了小优，但小优却一直不肯见黎央，还给黎央留下一封信，他在信中承认了自己杀了人。这个秘密其实黎央心知肚明，令人欣慰的是小优每个月都会给黎央报平安，看来人活着。而镜头另一边，桑田和大辉正在公司门外拦住了黎央秘书，企图从中套出一点线索。小秘书还挺有情义，再三强调黎央不是嫌疑人。大辉线索没找到，却意外从小秘书口中得知黎央受到了恐怖短信的威胁。在得知黎央将要在下周举办药品说明会时，大辉也暗暗留意起来。转眼间，药品说明会的举办来袭，整个会场十分热闹。那个之前骚扰过大辉的狗仔橘子也进入了会场，但没人知道他来这个会场的来意和目的。而准备登台演讲的黎央，在预览演讲稿时，脑海中突然闪现出自己收到的恐吓信。而另一边，在大辉去真田公司停车场搜查线索时，却在巧合间发现那天晚上尾随黎央的私家车，这让他瞬间警觉起来。结合之前看过的车主的资料后，大辉意识到情况不妙，没准真有人要报复黎央。他不敢继续往下想，立马 call 总台派人增援，而自己则跑去公司挨个搜查可疑人。不出所料，在公司某个男厕所里，大辉搜到了一包被换下来的衣物，而真正的私家车主这会儿早就换上了保安服，下一秒直接冲到了黎央的办公室。偌大的办公室竟然没有员工值守，这点不太科学，不过剧情总要来点刺激才够味。只见这位假保安拿着短刀冲到黎央面前，张口就抱怨黎央害了自己，扬言要黎央终止说明会。黎央能坐上会长的位子，心理承受能力那是相当强悍，遇事不要慌，先偷偷给加赖打个电话先。接到电话却没听到任何声音，这种反常现象让加赖心里一凉。而与此同时，大辉也看到黎央被歹徒挟持到了走廊，等他想去英雄救美时却错过了这个机会，因为前一秒加赖冲上前从假保安手里救下了黎央。英雄救美嘛，总要有点付出才行，好在假保安顺利被制服。可这个事件远远没有结束，之前他都被捕了还死鸭子嘴硬，大呼真田公司害死了临床试药患者。这话一出口，立刻引起了不小的轰动。眼看有关黎央的是非越来越多，警局也不得不重新调查黎央。所有人都不知道，在某处不为人知的报社里，那个叫橘子的狗仔更是兴奋连连。原来他一直暗地追查黎央，就是为了查清真田家的资金流向。此时他的手里早就获取到大量关于真田公司的猛料。没过多久，在假保安被捕后，这场威胁事件的来龙去脉也水落石出。原来假保安发疯威胁黎央，是因为黎央挖走了他们公司的内部人员。而同时黎央也告诉大辉，临床患者的死亡与他们无关，而是死于一场交通事故。搞来搞去，原来只是因为真田公司挖了他的人才而已，屋漏偏逢连夜雨。这件事后，真田公司的股价大跌不说，就连公司名誉也大幅度受损，各种谣言满天飞。眼看谣言不止，黎央只能被迫召开记者会澄清说明。而另一边，后藤专务却收到了橘子的情报电话，两人似乎在密谋着一件大事。谈论间不难得出，后藤想联合橘子扳倒黎央。不到转眼功夫，有关黎央和凶杀案的新闻也上了报纸头条。紧接着，真田公司不消停，警局那边也有了一些调查进展。他们发现地中海大叔收到的那些旧版大钞，正是那名骑单车的神秘小伙给的。最后得到线索的阿 Sir 发话，让同志们盯紧黎央的行踪。镜头另一边，后藤和橘子又在秘密接头，似乎他有什么把柄落在橘子手里。只见他再次质问橘子，你到底有什么目的？而橘子脸不红心不跳盯着后藤说，真田名下那么多皮包公司我都找出来复印了。这句话一说出口，后藤立刻脸色铁青。神奇的是，可能是被这句话威慑到了，后藤竟然狂掉鼻血。等到橘子走后，后藤立刻联系上了那位神秘。注意这个细节，他让神秘调查橘子的背景和来头。好家伙，这人前脚和橘子密谋大事，后脚两人就反目。镜头另一边，加赖和黎央商量着记者会的事，而此时他俩的一举一动早就被那位神秘用监控暗暗掌握。没过多久，大辉带着桑田再次找到了黎央。大辉拿出那张神秘的照片，质问黎央认不认识。要想识别这张模糊不清的监控照片，也是个眼力活。眼神不好的黎央看了半天后，直接摇摇头，表示不认识。可面对黎央的否认，大辉眼神骤变，透露着高度质疑。既然对黎央调查不出结果，他只能转过身问起加赖：地中海大叔遇害当晚，你去了哪里？加赖也不是吃素的，他察觉到了大辉的来者不善后，翻了个白眼，拒绝回答。在大辉的二度请求下，加赖才开了金口。他告诉大辉，自己正常上下班，晚上12点后还给黎央发了个短信。那你为什么那么晚给他发短信？难道你们在拍拖？
这句虎狼之词让现场出桑田外的三个人都呆住了。一番无厘头的审讯过后，加赖表示以后有问题先来找他，等过了他这关再去骚扰黎央。这话让大会脸色难看起来。而另一边，后藤接到了神秘的电话后，也得知了狗仔橘子的身世。而镜头一转，橘子却在一个破旧的居民楼里鬼鬼祟祟打听着一间空置老房。镜头这边，警局的同志们仍旧忙得热火朝天，阿 Sir 继续安排大辉调查神秘的踪迹，而桑田偷偷跑来向阿 Sir 谈起了八卦。他告诉阿 Sir， 大辉和黎央两人的举动亲密到让人怀疑。镜头另一边，黎央正以极其鬼畜的方式躺在自家沙发上午休，加赖却匆忙敲门进来，指着手机上的一条报道让他看，上面写着真田公司研发的新药清醒丸不能服用的十大理由。明眼人一看，这又是一条捕风捉影的黑料。这条短信让黎央有点恼怒，他当即就准备换衣服去公司。由于首凶杀案和威胁案的牵连，加上一些捕风捉影的片面报道，整个公司都出现了不小的动荡。这些报道传到了养母耳朵，也传到了一些临床试药的患者耳朵里。他们在听到了这些不实报道后出现了骚动，眼看种种是非纠缠着自己，黎央愁得吃不下饭。而另一边，大辉和桑田也紧锣密鼓地调查着神秘的身份。就在黎央一筹莫展之际，新的麻烦又找上了他。原来阿 Sir 准备让大辉用老熟人的身份去勾引黎央，试图从中找出一些证据。本以为大辉会念着昔日情分而拒绝这个荒谬要求，万万没想到大辉为了断案竟然不惜出卖色相。他前脚答应了阿 Sir 这个老江湖的要求，后脚就拨通了黎央的电话。看到大辉马不停蹄赶到餐厅时，他的内心又升起了恋爱的感觉。再次面对黎央，大辉的态度变得温柔起来，他说话也不再咄咄逼人。不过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这点大辉都懂。等到两人从餐馆出来时，天色已经转黑，看着大辉宽厚的背影，黎央的新房堡垒一点点被击垮。那些曾经的往事和秘密，他太想说出口，但每到嘴边却咽了下去。最后他眼含着泪水，忍不住对大辉说，亲爱的，你知道吗，地中海大叔并不是我杀的。黎央吐露心声，无非是想从初恋这里获得些心理安慰，但大辉这个禽兽此时早就变成了一个没得感情的断案机器。而泪水氤氲的黎央压根没有意识到自己根本就是奈何明月照沟渠，真心换猪肝。大辉面不改色地说着，我相信你。这句话刚过，黎央这个憨憨自以为获得了安慰和谅解，直接梨花带雨地扑到了大辉的怀中。正常人看到这种送上门的大美女都会激动到小鹿乱撞，可大辉面对初恋的投怀送抱，不仅没过多欢迎，还露出异常复杂的神情。真搞不懂这位老兄的脑袋为何如此清新脱俗。没过多久，公司高层开了一场批斗会，这场批斗会声势浩大，就连央母和正信也参加进来。看这形势就知道这场大会对黎央不利。在批斗会上，虽然加赖对黎央百般袒护，可别忘了公司里还有一个阴阳怪气的后藤专务。这个老男人在大会上公开指出黎央花砸重金研发新药，至今颗粒无收，还指责黎央是非缠身，让公司也跟着受牵连。接着后藤又爆出了一个惊天炸弹，长田公司也因为这些绯闻停止了对真田的投资。在后藤的百般指责下，身为会长的黎央百口莫辩，陷入到了空前孤立的状态。而镜头另一边，大辉和桑田又是便衣出巡的一天，两个人在大马路上跟无头苍蝇一样四处寻找着神秘。好不容易在一居民楼旁找到了一个老大爷，没想到在老大爷身上两人得到了一个重要线索。就在大辉继续和老大爷探讨人生时，说曹操曹操到，那个神秘也紧跟其后走进了楼道。镜头回到批斗会上，黎央手下的一名员工大姐此时却勇敢站出来，对着大会所有人说，情况没想象那么糟，如今已经取得了患者的理解和支持。这番话宛如一股正能量瞬间注入到了黎央的体内，黎央如释重负，一场批斗会瞬间画风突转，大家对黎央的态度也有了逆转。大辉正拿出田径赛跑的绝招，一路风驰电掣追着神秘，追到火车闸道口时，一辆火车从远处行驶过来，正好挡住了大辉去路。这时大辉的手机突然响起，电话里正是那位小伙，他告诉大辉，你想要知道真相就去我宿舍。通话到最后，小伙竟叫了一声大辉哥哥，这个词让大辉触电般惊醒，他连忙跑去小伙的房间，也观看了同样内容的视频。他猛然间发现神秘小伙的手臂上一条长如蜈蚣的伤疤十分突兀，大辉心里一凉，如果没猜错，这凶手正是失踪多年的小优。与此同时，黎央也收到了一封邮件，等他打开后，赫然发现是一个视频，记录了当晚地中海大叔遇害时遭遇的一切。当时在黎央前脚离开公园后，神秘小伙却在这时伸出双手直接掐死了地中海大叔。黎央刚看完视频后又收到一条短信，
短信提示让他上天台一趟，等冲去天台时才发现对面站着的人就是自己五年未见的弟弟小优。还没等黎央叙叙旧，小优却率先说了抱歉。他坦白道，那个人是我杀的，姐姐。但为了多年未见的弟弟，黎央选择了隐瞒此事，偷着将小优隐藏起来。之后两人在小优藏身的宿舍，小优对黎央坦白自己当年失踪的真相。原来他不经意间发现了一个已被删除的视频，等点开后才明白自己是杀害斯文败类的凶手。为了不连累黎央一家，深明大义的小优才决定离家出走。镜头一转，大辉回到警局后将自己知道的所有线索也汇报给拉塞，还交代了小优的真实名字和年龄。一个陌生人竟然对凶手了解这么清楚，阿塞和桑田都瞪大了眼睛，露出不可思议的表情。而镜头另一边，小优还在向黎央讲述着自己失踪后的生活经历。别看他小小年纪骨气挺大，为了吃口饭还强迫自己学习了计算机处理技术，这点秒杀毫无生存技能的普通人。在黎央当上会长后，小优也是替姐姐操碎了心，他知道姐姐树敌太多，便暗中保护姐姐，私下调查黎央的劲敌。没想到查来查去，最后调查在了后藤专务身上。为了保护姐姐，小优故意接触后藤，不过这些黎央并不知道。如今自己已经暴露身份，这个保护姐姐的伟大任务只能暂时终止。弟弟的话让黎央听得心里一酸，不是滋味。没想到在失踪后他还暗中保护着自己。黎央忍着泪水告诉小优，你杀人时失去了记忆，这不是你的错。可小优告诉他一个沉重的事实，他说监控有记录，我做的事根本无法抹除，我只有自首这条路。弟弟的决绝让黎央绝望，六神无主的他只能把这个消息告诉给了加赖。如今犯罪嫌疑人已经浮出水面，这对地中海大叔父子被杀的连环凶杀案需要重新整理。大辉想到了当年因吸食卷烟被抓到猪队友，等匆匆跑到猪队友这里时，以前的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伙子在经历铁窗改造后如今早褪去了青涩，他开着一家水产店，身边早已经妻儿满堂。两个多年未见的老友在叙旧中，大辉询问起地中海父子俩和小优的下落，但猪队友却表示自己并不知情。他压根没想到自己当年只是和斯文败类一起吸食卷烟，却牵连出这么多的事情。不过他要告诉大辉一个隐情，当年斯文败类失踪的那个晚上，他在半夜听到了一声宿管大叔的惨叫，第二天就看到大叔心事重重的样子。这个线索也让大辉若有所思，看来这场连环案爆破口就在小优和黎央身上。而另一边，得知小优杀人真相后的加赖，在听到小优自首前姐弟俩想去一趟乡下老家时，他只有再三提醒路上小心警察，争取一天之内回东京，同时也嘱咐黎央一旦发生什么事记得 call 我。这一切发生得太快，加赖也无力改变，他要做的只有当黎央的坚实后盾。之后加赖和黎央坐上了同一辆商务车，预谋着接下来的出逃东京计划。但他们不知道一场黎央和大辉之间的猫鼠游戏才真正上演。躲在暗处的大辉看到黎央上了车以后，立刻向警局汇报了他的行踪。一路上大辉紧紧地跟在黎央后面，他亲眼看到黎央从商务车上下来，跑到车站登上了去乡下的班车，也看到半路上小优上了同一辆班车。姐弟俩的行踪从一开始就被大辉牢牢掌握在手中。而镜头另一边，在得知后藤与那位叫橘子的狗仔关系密切时，加来怒气冲冲找后藤算账。他再三逼问后藤与橘子的关系，并提醒他，你背叛了公司，你的小伙伴橘子正秘密调查我们公司的旗下产业。面对着加赖的质疑，后藤反而不急不慌，他直接反问加赖黎央和连环凶杀案的关系。不得不说后藤还挺会挑问题，哪壶不开提哪壶。后藤的反杀让加赖无力辩解，占了上风的后藤继续说，我见过地中海大叔，手里有一份他给的资料。最后他告诉加赖，其实狗仔橘子也在调查着这件事情，言下之意你懂的，就是自己并没有和橘子做背叛公司的勾当，反而将加赖一军。说着后藤就将那份资料给了加赖。镜头另一边，在跟踪黎央的过程中，就在看到小优身影的那一刹那，大辉脑海中突然想起了多年前的一幕。那会儿的小优用稚嫩的声音叫着自己大辉哥哥，可如今却早已物是人非。不知为什么，大辉心里针扎似的疼痛，他哽咽着强忍住泪水向警局汇报小优的行踪。电话里传来一片沸腾的声音，电话外的大辉心情复杂到眉头紧蹙。而这边留守在公司的加赖也是忙得焦头烂额，他一边调查着狗仔橘子的线索，一边又牵挂着黎央姐弟的动态。为了尽快查出橘子的真实目的，加赖拨通了橘子的电话约他见面，可面对加赖的突然邀请，橘子这个老油条直接当场拒绝。
在挂了电话以后，橘子依旧马不停蹄秘密调查着真田旗下的皮包公司。当他向一个身材魁梧的高大哥问路时，偶然间看到一间大门紧锁的倒闭商铺，据他判断这肯定是挂名的皮包公司。就在橘子帅气地拿起棍子砸门进来时，却突然转身发现那个高大哥也紧随而来。高大哥二话不说，用胶布缠上橘子的嘴，狂野地扔在了后备箱，嘴里喃喃着你已非法入侵。而镜头继续转到了黎央姐弟身上，二人下班车后先来陵园祭拜央父，祭拜完成后，黎央依旧执着想让小优逃跑，但作为新时代青年的弟弟却趁势给黎央普及了法律知识，目光坚定地表示自己想要自首。姐弟两人在乡下半日游后，驾车来到了以前住的老房子，而偷偷跟踪在后面的大辉来到这个老房子附近时却不淡定了，当年牵着年幼的小优一起散步的情景历历在目，可转眼间双方变成了警匪关系。这戏剧性的一幕，大辉不知该哭还是该笑。老房子里，奶奶早已于多年前去世，整个房子空空荡荡。小优想起来父亲生前有在电脑上写日记的习惯，他想努力挖掘出在得知自己杀人后父亲的真实想法，于是又马不停蹄地和黎央跑回白山大学，试图在当年的男生宿舍翻出那个电脑。黎央姐弟前脚刚进了白山大学，后脚大辉尾随而来。而大辉来白山大学的目的，除了跟踪姐弟二人以外，还有一个重要的目的，就是寻找当年斯文败类来宿舍的一些线索。他和队友桑田努力寻找着当年男生宿舍的一切记录，结果还真让他们发现了，在一本日记里记录着当年斯文败类在宿舍失踪的信息。但过了两天，在央父离世后，这些记录便直接断更。这次白山大学之旅让大辉惊喜连连，因为他发现了另外一条重要的线索，当年央父提交过换车请求报告，为此桑田断定极有可能之前的一部车搬运过尸体。桑田的脑洞大也不是一两天了，但他确实每次都能准确猜测一二来。而镜头另一边，姐弟俩来到当年父亲接管的男生宿舍时，两人在一处角落发现了父亲生前使用过的电脑，电脑上还保存着一个神秘的短视频，这是父亲生前的一段自我告白，他娓娓道来讲述着当年斯文败类失踪后的事情。没过多久，大辉和桑田追上了姐弟俩，故人相见分外眼红，大辉看着多年未见的小优心里百感交集。而电脑上那段视频依旧在继续播放，视频中央父一力承担了所有的事情，原来在当年斯文败类试图侵犯黎央时，恰好被央父看到，他冲进来绝望地大喊了一声，在愤怒中杀死了斯文败类，随后将他的尸体埋在了山上，连同斯文败类身上的衣物和凶器也一起埋在了附近。这段视频让姐弟两人泣不成声，小优心里明白父亲为了保护自己将所有的罪责都揽在了自己身上。视频过后回归正题，大辉作为警察意图将小优捉拿归案，但黎央却迟迟不舍得放手，他苦苦纠缠大辉，撕扯着抓狂着，企图让大辉放过小优，发生这种事情哪能说放就放。最后黎央只能无力地看着小优被桑田带走。镜头另一边，橘子被路人绑架到河边，等车子停稳后备箱打开后，橘子才明白过来，真正绑架自己的幕后主人其实是后藤。这边黎央接受着警方的审讯，而小优却单独被加赖问询，此时的小优瑟瑟发抖，加赖却上前安慰着，你杀斯文败类时才九岁，根本不构成犯罪，而且你的动机也是为了保护姐姐，所以不会被定罪。见小优有点忐忑，加赖接着问，公园地中海大叔遇害也是你干的？小优默认了，但问起小优是否记得当时的杀人动机时，小优却摇摇头，说自己完全失忆。镜头这边，小优被抓后，大辉主动向黎央打了个慰问电话，但从电话里大辉依稀感觉到黎央的不安和克制，弟弟被捕，做姐姐的除了急切焦虑似乎帮不上什么忙。好在加赖在安顿完小优后跑来安慰黎央，在黎央心中加赖是强有力的精神支柱，听到加赖会让小优回来的保证，黎央紧绷的心放松了下来。他在前脚刚说完后，后脚就已经沉沉睡去。加赖爱怜地看着睡美人般的黎央，内心一阵柔软。没过多久，小优的审讯如火如荼开展，但他却意外地保持沉默。而加赖也在小优被审问期间一直跑来跑去，为小优找有力的证据。镜头另一边，被后藤秘密抓捕的狗仔橘子却意外被后藤放了。令他不可思议的是，后藤不但没有杀自己，还给了他一大笔钱。这笔钱让橘子感到可笑，他质问后藤，是你派人来杀我的吧？也是你派人拿了500万旧钞给地中海大叔的吧？我无法容忍真相被掩埋，我一定要把真田公司的秘密公之于众。可后藤气势十足地说，你人单力薄，无法做到。
对了，听说你曾经休学过。这句话似乎触到了橘子软肋，他没等后藤说完，将那一叠钱甩在后藤脸上，随着大风迎面刮来，那些钱哗啦啦洒了一地。等两人不愉快的交谈结束后，橘子拨通了同事的电话，他紧张地说，帮帮我，我低估了后藤的实力。问题来了，究竟橘子辍学背后有什么不为人知的隐情？他在听到后藤的话后为何如此紧张？小优被捕后，正信非常不满，他说为了这个同父异母的弟弟已经砸进去了24亿。哥哥的不满，外界的议论，对手的威胁，让黎央压力山大。如今自己四面楚歌，黎央只能端下架子，诚恳地对后藤说，等弟弟判决下来，我会决定去留，离职前我肯定会竭尽全力，但离职后公司就交给你了。这话后藤等了很久，他突然阴阳怪气地笑了起来。而另一边，加濑在协助调查小优的案子时，还原了地中海大叔失事的那个案发现场。当时地中海大叔三番五次表示，儿子最后见到的人就是黎央，他跪着请求黎央说出实情，但黎央却摇头默认。不远处的小优实在看不惯姐姐老是被他纠缠，主动走出来承担了这一切。他坦白，最后见到斯文败类的人就是自己，也是自己杀了斯文败类。知道真相的地中海大叔化悲痛为力量，转身就扑上来，但地中海大叔并不知道小宇宙大爆发的小优此时力气奇大无比，在失控之际，他反手紧紧捏住了地中海大叔的脖子。可怜的大叔直到最后一刻才知道儿子失踪的真相。另一边，担心弟弟的黎央跑来警局，却被大辉撞见。大辉告诉他，小优很勇敢，他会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巧的是，正说话间，加濑赶了上来。他看到黎央如此接近大辉，一把抢过黎央，对大辉像防贼一样紧张地说，这个人不是你老朋友，如今他是警察，我们的敌人。等支走黎央后，这两个互相有敌意的男人独自见了面。见面中，加濑向大辉说出了一个尘封的秘密，原来小优在激动时会忘了自己做过的事，而黎央正研发的清醒丸就是为了控制小优病情。最后加濑恳请大辉将小优的病情反馈给重案组，以求重新量刑。其实这件事大辉早就知道，如今病例在手，也意味着小优的案情朝着有利的方向转变。但是等大辉拿了小优的病历交给了阿 Sir， 可阿 Sir 却并不这样想，他义愤填膺大吼着，不要被加濑骗了，他很有手段。就在大家为这件案子而争得面红耳赤时，突然传来消息，一名地中海大叔遇害的证人出现了。与此同时，加濑通知黎央小优的拘留下来了，他正式开始了蹲大牢的日子。为了找到这名证人，大辉和桑田又开始了便衣之旅，两人风尘仆仆，一路寻找着证人的蛛丝马迹，但这名证人始终没有出现。直到小优被请喝茶期已经满3天，证人才姗姗来迟出现在警局。只见这位证人大叔一见面就大方坦白道，我当时看到地中海大叔全身湿漉漉，估计是掉下水里又上来，重要的是地中海大叔当时还大喊了一声康介，这个线索可不得了，这就意味着当时小优并没有直接杀死地中海大叔，他的故意杀人被改成防卫过当。短短4个字的改变，却让一个年轻人的人生发生根本性扭转。于是憋不住气的桑田大妹子赶紧去向阿 Sir 汇报了这一消息。而另一边，加濑为了给小优翻案也差点跑断了腿，他来到检察厅找到检察长，恳请长官们做出公平的审判。在加濑等人的坚持不懈下，小优的审判最终下来，他被无罪释放。等黎央激动地看到从局子里出来的小优时，他抱着小优喜极而泣。这场案子被一场突如其来的大反转而被迫改变画风，让所有人都始料未及。这边在庆祝着团圆，而在另一边，案子又陷入停滞的阿 Sir 气急败坏的无能发怒，他指责加濑肯定用了非法手段才将这场案子压了下去。躲在一旁的大辉却百感交集，默默不出声。等晚上大辉回家时，黎央却打来了电话，他先感谢了大辉一番，这点两人心里清楚，小优这次能翻案其实也和大辉的案相助有关。接着电话那头的黎央继续说，我们还是不要再见面了，小优这件事让你太难做，我这次来见你最后一面。本以为十几年过去这份感情早就释怀，他紧张地看向四周寻找着黎央身影。在看到不远处的黎央时，大辉抑制不住情绪大喊着，别自己做决定。而黎央却在两人四目相对时转头就跑。这场男追女的游戏以黎央被堵在路口结束，无处可躲的黎央在夜幕中更显楚楚可怜。大辉动情地将他揽到怀中，可黎央却倔强地说出了再见，然后挥挥手潇洒地走出路口。一脸懊恼的大辉留在原地看着他离开。如今的小优和黎央又开启了新生活，而另一边，大辉又开始紧锣密鼓重新找新线索，因为那个证人带来的消息是在小优之后还有人见过地中海大叔，所以这件案子并非想象那么简单。
这次他把嫌疑人锁定在一个叫松村的女生身上，但镜头另一边，吃完饭后准备回家的李阳姐弟俩却被这个叫橘子的女人给拦住。他递给李阳一张名片，悠悠地说，我终于见到你了。李阳认出来这个女人，她就是当时发布真田公司涉嫌500万买凶杀人消息的记者。橘子张口就问，我能问你一些有关真田公司违法行为的问事吗？这么敏感的问题，李阳当然拒绝回答。可下一秒，橘子一脸忧伤地问李阳，你还记得我吗？看着这个女人怪异的神情，李阳本能排斥起来。就目前而言，自己确实和橘子不熟络，更别提认识一说。萍水相逢后，李阳头也不回地上楼了，完全不理会橘子的态度。回到家后，久别重逢的姐弟两人开始重新做生活规划。看着小幼扭扭捏捏的样子，李阳一度想起曾经的美好岁月。如今早就成长为大人的姐弟两人，为了干家务的问题相互讨论，也为了争床睡玩起了猜拳游戏，画面十分温馨。就在姐弟俩享受着久违的亲情时光，而另一边，地中海大叔的案子又陷入了僵局。桑田失败的自言自语，难道又要从头开始调查？现实很遗憾，在小优和李阳接受调查后，案子又从头开始。因为在调查中，大会发现有一个名叫松村的女子，她还有另一个名字叫橘子，如今是一名狗仔记者。而这个女人不仅是斯文败类性侵案中被害人之一，也是唯一一个起诉斯文败类性侵的受害人。在地中海大叔寻找失踪的儿子时，橘子曾和地中海大叔有过交集。这个新线索让大会和桑田兴奋不已，两人继续化身跟踪狂魔，追着橘子一顿疯狂跟踪。但等他们问及线索时，橘子却告诉他们，地中海大叔出事当晚他在酒吧买醉，并没有见过地中海大叔。橘子不咸不淡的回答让大辉郁闷不已。可就在橘子开车离开时，却向大辉抛出了一个眼神，这个眼神冰冷又夹杂着鄙夷，让大辉浑身不适。他隐约想起来，这个女人曾经也和自己有过接触，但由于年代久远，他已经忘了两人之间的对话。大辉带着桑田来到橘子口中的那间酒吧。本来店小二告诉大辉，橘子每次都会来酒吧。细心的大辉发现，地中海大叔出事那天，这间酒吧被人包了场，也就是说，橘子极有可能那天晚上不在酒吧。面对大辉的质疑，店小二一直遮遮掩掩，并没有作答。这让大辉隐约觉得，橘子和地中海大叔遇害案有一丝不寻常的联系。镜头这边，黎央带着加赖和小优一起出来疯狂购物。如今弟弟被释放，作为姐姐的黎央心情阳光明媚，三人有说有笑，一副宛如老父亲带着儿子女儿出游的幸福画面。等此时更像姐弟两父亲的加赖向小优说起小优未来如何打算，并希望小优能参与临床试药时，小优却一脸忧虑。原来小优一直觉得他并没有资格接受试验，加赖语重心长的劝解下，小优这才勉强答应了小白鼠的使命。镜头一转，大辉和桑田急忙回到警局，向上司汇报他们调查橘子时的收获，并指出酒吧店小二可能与橘子串通一气，制造不在场的伪证。但令大辉想不到的是，接下来他意外收到一个消息，就是被调去分局工作。没错，这本就是一个明升暗降的骚操作，只因桑田向阿 Sir 举报大辉曾经与嫌疑人黎央姐弟走得太近，而一手促成此调动的桑田只能在事后真诚地向大辉道歉。幸亏主角光环强大，否则猪队友桑田的骚操作差点直接送走大辉。你以为大辉从此对地中海大叔遇害案的调查偃旗息鼓？以大辉的性格，他才不会善罢甘休。镜头再次回到黎央这边，黎央小秘书告诉黎央，记者橘子给他打来电话，让黎央早就心生不满。然而恰恰这一幕被路过的后藤看到，但很快他在接到电话后来到真田旗下的一家高级养老院，在与橘子交谈中发现橘子侦查和反侦查能力那是相当厉害，看来自己确实低估了这个女人的手段。原来这家高级养老院专门服务一些有钱无后的土豪，土豪们死后，这些遗产全部捐到真田旗下的慈善机构，再通过其他手段挪移至皮包公司的账户上。更震惊的是，这些公司都在后藤名下，简直让人细思极恐。被挖出那么大秘密，后藤肯定心里有一万匹羊驼飘过。他又发挥阴阳怪气的特长，一边嘲讽探究真相的橘子手段下作，一边又动起了一些歪心思。在后藤如豺狼般的眼神死死盯着橘子后，一场阴谋正在他心中慢慢酝酿。而在接受下调令后，大辉向小优坦言自己被发配到其他科室的消息。小优很聪明，他立马从话中听出来大辉的失落，于是追问大辉，姐姐知道这件事情吗？
可大辉却一脸豁达地说，没有，反正我们以后也不怎么见面了。若有所思的小优回家后告诉姐姐自己和大辉见面的事情，可从黎央的回答中，小优才发现姐姐和大辉的感情早就因这件案子而产生了裂缝。看着这对昔日恋人如今剑拔弩张，月老附体的小优决定干一番大事。而另一边，不甘心退出案件的大辉暗中调查有关橘子的线索。不过橘子也没有闲着，他直接把真田公司的暗中操作养老院的秘闻交给了主编，希望能在曝光后扳倒真田公司。这个女人在受后藤威胁时竟如此勇敢，可惜的是主编也是个大猪蹄子，拿到这一手猛料，转头就打电话到后藤那儿，希望能获得一大笔封口费用。怎知主编又不是叫花子，他直接坐地起价要两倍封口费。如今箭在弦上，后藤毫无讨价还价之力，只能连连答应。一向精明的他此时才发现自己的这番言谈早就被主编手中的录音笔暗暗记录下来，气得后藤头脑发晕，狂喷鼻血。另一头，化身月老的小优在街上假装偶遇大辉，并热情邀请大辉回家吃饭，但头脑简单的大辉哪知道自己早就进了小优的圈套。等回到房子后，小优才坦言自己其实和姐姐黎央一起生活，而好巧不巧，黎央也同一时间回到了家，这让大辉干了个大尬。要知道前些天黎央才刚拒绝和自己相见，如今一脚就踩入黎央领地，瑟瑟发抖的大辉准备离开这个是非之地。小优实在看不下去，在如此沉闷的氛围下，小优发出了咆哮质问三连，句句扣到大辉心里。好在这次黎央并没有抵触和大辉的再次见面，而是一反常态主动示好。妹子如此主动，大辉岂敢拒绝，两人只能一番深夜尬聊。好在这种尴尬气氛被小优打断，他拉着两人一同做饭，这甜美温馨的一家人画面让老夫的少女心都扑通扑通不停乱跳。在三人吃饭的时候，小优借口出去买拉菲，故意留给大辉和黎央两人独处的空间，这博弈是我给满分，前线如此专业果然不同凡响。略显尴尬的两人聊起了曾经美好的旧时光，一不小心大辉碰洒了桌边的汤，在两人手忙脚乱的收拾下，不经意间两人四目相对，感受着彼此身上的气味，一种微妙的气息油然而生。但一个小时后，在送大辉出门时，两人再次撞到了橘子。等回家后，黎央开始琢磨起橘子那天的话来，他越想越不对劲，赶紧第二天相约橘子见面。这次见面中，黎央才猛然想起来自己和橘子的交集。原来早在十多年前的乡下时，自己曾帮橘子使用过洗衣机，后来橘子将发圈借给了黎央，两人因此结缘。再等他再次遇到橘子，是在斯文败类正扶着虚弱的橘子走进宿舍的时候，黎央见状直接上前示意关心问候，却遭到斯文败类的拒绝。当时惨遭下药的橘子根本无力向黎央寻求帮助，只能无助地被拖入深渊。这次经历导致橘子人生发生了逆转，他抱着复仇的野心进入媒体行业，可惜地中海大叔却始终没有对儿子的禽兽行为感到一丝愧疚。听着橘子断断续续的述说，黎央也若有所思，原来是你把地中海大叔。黎央不敢继续推测，他隐约觉得地中海大叔的遇害和橘子有直接关联。此时泪水早就在橘子眼眶中打转，这种无声回答为他这么多年的不公和愤恨画上了句号。镜头另一边，在一阵急促的电话铃声后，后藤接起了电话，电话那头是加濑的质问，你做出这种事情打算怎么办？但下一秒，后藤在听完后挂断电话，拖着沉重的箱子在昏暗的走廊上走着。接下来在第二天清晨就传来橘子坠楼领便当的消息，橘子身亡最积极的就是警察同志。只见阿瑟带着桑田在第一时间赶到现场勘察证据，得知橘子的意外离世，同为女性的桑田感到很惋惜，她难过的一边抹眼泪一边为自己手中的案子而百感交集。而在得知橘子坠楼后，黎央姐弟也讨论起这件事，小优告诉黎央之前后藤让自己去调查过橘子，还曾向自己透露橘子是个害虫，这本就是一个无意识的闲谈，却让黎央意外紧张起来。他想起不久前两人在聚会中，橘子曾告诉他这么一句话，黎央，你的人生很快开始倒霉，新药也无法通过上市审查。这句话犹如当头棒喝，打得黎央心慌意乱。但如今橘子已领盒饭，这个预言更成了一桩悬案，毕竟在研发新药的信仰面前，一切牛鬼蛇神暂时靠边站。回到公司后，小蜜偷着告诉黎央一个惊人事实，他曾经发现后藤有挪用公款的举动，最重要的是和橘子来往密切，
如今橘子已死，后藤又不知动向，种种疑团纠缠在一起，让人一时无所适从。六神无主的林央赶紧跑去找妖母商量，但令人意外的是，向来对妖母毕恭毕敬的后藤，如今连他的电话都不接，这下让妖母也彻底慌了神。他虽然向林央表态说，我并不知道后藤挪用公款一事，这事与我无关，但是因为这件事，母女两人已经开始出现争执。与此同时，躲在暗处的后藤正快刀斩乱麻，疯狂处理着一些重要的证据。到底这些证据是指向何人何事，我们不得而知。不过另一边，大辉已经从侦查刑警沦落为管理学生逃课的从警，虽然这对大辉来说绝对是一个降维打击，但以大辉的认真劲儿，就算是管理中学生，大辉都始终勤勤恳恳，毫不松懈。这样也好，自己可算有了更多泡妞时间。这不，当大辉拿着母亲寄来的五粮液时，李阳脸上笑开了花，两人冰释前嫌，一起喝酒聊天谈人生。在谈话中，李阳也交代了最近弟弟小优的动向，他在楼下快餐店找到了一份工作，也算旱涝保收，自给自足。而同时，李阳再次向大辉提起橘子的死讯，这个消息让大辉也颇为意外，但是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大辉心里清楚，此刻没有实权的自己早就对这些事情无能为力，与其执着不如放手，一瓶五粮液下肚，转眼又到送别。良辰美景，清酒佳人，夜色下的林央还是那么丰满动人。所谓酒壮怂人胆，大辉按捺不住内心深处的渴望和悸动，趁着酒劲向林央表白，但林央欲拒还迎，坦言等药物研究出来了我再考虑谈恋爱。这句话让大辉有点抓狂，他不由分说的像多年以前那样主动牵起了林央的手。其实大辉从原来警局走后，随着嫌疑人橘子的死亡，整个案件调查似乎又回到了原点，缺少了大辉这个得力干将，阿 Sir 的工作进度也没有头绪。但为了能够立功破案，头脑精明的阿 Sir 出了一个损招，让桑田主动联系昔日队友大辉，试图从他嘴里撬出点重要情报。头脑简单的桑田只能再次前往寻找大辉。而真田公司这边，后藤的失踪还是引起了大家的重视。当林央派人撬开后藤办公室的门后，却发现里面满地狼藉，还有不明血滴，光这一幕就让林央感到后怕。后藤失踪后，除了林央以外，妖母也开始行动起来，他给加赖指了条路，让他去后藤的别墅去寻找线索，同时千叮万嘱，在外界知道风声时，内部率先解决这个问题。而另一边，人傻心直的桑田跑来找大辉，这个傻姑娘一来就全盘托出了阿 Sir 准备利用大辉逃出橘子和地中海大叔之死的真相。可心思细腻的大辉早就摸清了桑田的心眼，他反倒并不介意这件事。但有一点，大辉提醒桑田，那就是装在橘子秘密的个人电脑早就消失不见，而两人并不知道此时橘子的电脑早就被后藤拿起命运之锤砸得稀巴烂，他疯狂地燃烧着有关橘子的一切证据。这种近乎癫狂的举动让人很容易将后藤和橘子领盒饭联系起来。等送走桑田后，大辉来找法医，企图获取些橘子领盒饭的背后蛛丝马迹，可报告中显示橘子生前没有扭打痕迹，而且他上大学时有多次自杀未遂的经历，如果这次再查不到线索，只能以自杀结案。可凭借对案子的敏锐嗅觉，大辉知道橘子之死并不简单。在和法医的交谈中，他也后知后觉，明白了曾经的上司阿 Sir 是一个不择手段的人，他可以为了目标而利用可以利用的一切人事物。大辉是聪明人，这点他心里明白。镜头这边，李央和加赖驱车来到后藤别墅，此时夜幕低垂，趁着房间某处灯光熄微，两人发现了后藤的身影。后藤在看到来者是李央和加赖后，吓得扔下了一个大箱子后拔腿就跑。这个箱子里正是橘子那个被砸烂的电脑。说时迟那时快，加赖后脚追了上去，两人穿过山河大海追赶到天亮，直到后藤累得气喘吁吁。最后耐力耗费到极限的后藤只能停下了脚步，回头向加赖承认了一切。他说，这一切都是我干的，包括挪用公款，但明人不说暗话，这只是借钱而已。接着他又掩盖道，我这样做可是为了公司。这话一说出口，加赖气得回怼，你这哪是帮公司，分明是害了公司。但木已成舟，后藤自知没有退路，只能疯狂向前奔跑，留下无奈的加赖，任凭怎么劝导都没有用。而另一边，独自留在别墅的黎央意外发现客厅地板上用金钱打造的巨型地毯，这让他目瞪口呆，有生之年有幸见到这么多的钞票，此生也无憾。冷静下来后，黎央和加赖合计了一下总额，发现这些钱加起来超过了10亿元，而最早的挪用记录发生在8年前。可当两人把这一切告诉妖母时，妖母却强调公司出了这种事，背锅侠一定得是后藤才行，也就是说这个篓子还得用后藤来赌平。
但黎央可不这样想，他觉得这种公司内部的丑闻要想真正平息下去，只能对公众道歉才行。好在加莱比较理智，他劝黎央一切往前看，如今新药研发还差最后一步，与其纠结后藤挪用公款这事，不如专心将精力放在研制新药上。加莱的安慰让黎央感动爆棚，他想不明白自己何德何能让加莱一直无条件挺自己，可加莱却说，是因为我一直把你当家人。这话就像黑夜中的灯火，驱散了黎央近期的困惑。等黎央再次调整姿态回家时，小优却告诉黎央自己再次失忆了，他希望姐姐的药能够帮助自己。为了弟弟，黎央又开始强迫自己振作精神。而警局这边也一刻没有闲着，阿瑟尔在调查中发现橘子的采访对象和杀害地中海大叔的嫌疑人高度吻合，这个重要线索阿瑟尔当然不会放过。等下班后，大辉来到小优打工的快餐店吃饭，此时小优递给大辉一支笔，可在不经意间，大辉赫然发现这支笔超级眼熟，而且和地中海大叔命案里的证物一模一样，这就和发现了新大陆一样，让大辉意外双眼放光。等和桑田比对之后，才发现这支笔除了和命案中的商标不一样外，其他细节如出一辙。而与此同时，央母主动来找黎央，他向黎央坦白了自己早就知道后藤挪用公款一事，只是不愿面对真相而已。央母的话让黎央百感交集，毕竟央母与后藤一路扶持多年才走到现在，冲着这份多年的情谊，央母只能对后藤的所作所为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而在这尴尬气氛的谈话中，黎央意外接到了大辉的来电，大辉一开口就向黎央询问起那支笔的来龙去脉，而黎央也从和央母的谈话中得知那支笔是限量版珍藏品，全球只有五支，拥有者分别是央母、正信和黎央以及后藤和加赖。在得知加赖手上也有一支这样的笔时，黎央迫不及待让加赖取出专属纪念笔，不想加赖在一番搜索后果然从包中掏出了那支笔，这就意味着加赖也从地中海大叔遇害案中排除。想到这儿，一直紧张的黎央突然松了一口气，但转过头来，央母却一脸尴尬地说，我的笔不见了。黎央心中咯噔一下，他不敢相信母亲会和此案有关。看着发愣的黎央，母亲则立马岔开了话题，聊起了明天公司庆祝30周年庆祝晚宴的事情。看这些话题显然不是黎央感兴趣的范围之内，他只是若有所思的敷衍应和。这边大辉一大早就遇到了前来拜访自己的基友藤井，看着藤井欲说还休的样子，大辉料定他心中必然有事，可藤井却始终一副欲言即止的表情，最后还转身离去，只留下一脸问号的大辉留在原地。镜头再次回到警局，就在警局同志们为地中海大叔遇害案忙得焦头烂额时，真田公司30年庆祝宴正在如火如荼的开展。在宴会上，正当大家听着正信的激情演说时，橘子的上司主编意外闯入了宴会厅，这个人曾经为了套路后藤几度来过真田公司，如今又想故技重施，企图以养老院捐款挪用公款一事来找黎央算账。本来黎央想大事化小，希望和这位惹不起的主编大大到外面详谈，可是主编压根不给他这个机会，这就尴尬了。他在一声告辞后潇洒离去，看着这位来者不善的客人，不远处的央母莫名嗅到了一丝危险的气息。第二天，一则要命的新闻迅速火遍了整个扶桑国。这则新闻专门指出真田公司利用养老院捐款敛财并杀害狗仔记者，一时激起千层浪，整个真田公司直接被推上风口浪尖。因为这件事，大家只能躲在办公室紧急商量计策。就在这时，始作俑者后藤进入到大家视线，他一进门便对央母忏悔，这个节骨眼上没时间听谁忏悔赔罪。好在理智的央母大手一挥，继续商讨着解决策略。不料在这时，后藤又出了幺蛾子，只见他面带痛苦踉跄前行，没走几步就吐血倒地，这一幕吓呆了在场所有人，大家急忙送他去医院。于是乎，后藤这个罪魁祸首只能先行在医院养病。恰恰在此时，桑田不合时宜的到访打乱了大家的思考，只见他开门见山的拿出了地中海大叔遇害案现场的一张照片，照片上赫然显示着一支红色纪念笔的形状。接着桑田询问着在座的众人，同志们，这支笔是否还在大家的手上？但以桑田的直肠子，他肯定问不出结果来，于是桑田只能转换话题，继续向众人询问，同志们，10月21日那天大家都在做什么？不料接下来央母的举动引起了桑田的注意，只见他不假思索地指出那天是橘子的忌日。觉察到巨大信息量的桑田继续追问央母当天的行为记录，可央母却淡定地拿出记事本，神态自若地告诉桑田，我那天一直在家，
可惜没人能证明。听到这番解释，李央也跟着陷入了沉思。等下班后，在李央等电梯打算回家时，养母从不远处送来一袋糕点，看着眼前依旧和蔼可亲的母亲，李央突然冒出了一个疑问。他张口就问母亲和橘子见最后一面的具体时间，可对于这个灵魂疑问，养母瞬间不知所措。他含糊地搪塞几句后便匆匆离去。晚饭时节，大辉邀请李央在小酒馆见面，可当大辉拿出那支纪念笔准备归还李央时，李央不禁伤感起来。他感叹着，本以为生活会回归到风平浪静，可却因这支笔再次迎来血雨腥风。两人一番唏嘘，感怀世事弄人。而镜头另一边，加莱为了公司的声誉开启了战斗模式，在谈判桌上以报社金主撤资一事相要挟，警告报社狗仔们撤掉那些有损公司名誉的报道。事实证明，加莱这把刷子还真好使。一听到金主要撤资，这些狗仔立马服软，毕竟谁也不想干着干着饭碗干没了。出师告捷的加莱立马将这个好消息汇报给了黎央，但出人意料的是，黎央并不高兴，反而隐隐有所担忧。一方面，善良的黎央十分鄙视这种利用捐款挪用公款的欺诈行为；另一方面，自己的成果还在继续进行，他可不想因这件事而受到干扰。次日清晨，他被一通电话吵醒，原来这个靠捐款挪用公款的欺诈案再次华丽升级，直接上了微博热搜，似乎这一切都被一双无形的大手暗中操控。等他准备上班时，记者和狗仔早就等候在楼下多时，就连公司门外都被围得水泄不通，好不容易才从层层人墙突围出来。可一进公司，李阳就知道事情远远没有那么简单。他一边安排加莱安抚好实验室员工的情绪，一边要求继续临床试验新药，又开始了繁忙的一天。可是躲得过初一，躲不过十五。一到下班，李阳又遇到一群记者的围追堵截，好在大辉及时赶来救援，这才让李阳躲过了这场是非。李阳正愁没处吐苦水，正好对面来了个愿意听自己吐槽的冤大头。要知道，这些天被是非缠身的李阳早就一脸憔悴倦容。大辉看在眼里，急在心上，他只能耐心开导李阳。两人在聊起双方母亲时，李阳突然陷入了沉思。他若有所思地说，我一点不了解我母亲，不知道她的想法，也不知道她的所作所为，也不知道她是怎么看我的。这些天里，养母的反常举动，黎央心知肚明。他活到30岁，才逐渐明白自己根本猜不透母亲，而母亲似乎也不想让自己猜透。等从黎央家出来后，大辉想起白天意外撞见藤井，而一想到之前藤井对自己欲言又止的样子，大辉越来越觉得里面肯定有猫腻。于是他拨打了藤井的电话，怎料对方手机并无应答。与此同时，镜头另一边，养母在办公室正在召见加莱，两人似乎在密谋着什么大事。第二天，李阳一如既往地突破狗仔们的重围，快速逃进办公大楼。在路上，他遇到了大病初愈的后藤。不知为什么，李阳在看到后藤时，心中有种风雨欲来的强烈预感。此时，养母的一通电话打来，李阳听到后倒吸凉气，因为从养母的口气中，李阳感知到事情的严重性。电话里，养母叮嘱李阳和后藤好好经营真田公司，加大新药开发的力度。接完电话后，黎央内心沉重无比，隐约觉得母亲的态度似乎在交代后事。镜头转到后藤身上，只见他也在接到一通电话，匆忙来找黎央。两人打开电视后，赫然发现镜头前的央母公开向民众道歉，他一人承担下了关于捐款欺诈案的所有罪责。这一波操作瞬间引得一片哗然，场外所有的聚光灯聚焦在央母身上，看着央母迈着从容的步伐准备接受警局的采访，后藤如同丧失理智般跑出了办公室。后藤心知肚明，挪用公款的是自己，和橘子有交易往来的也是自己，本应该自己去承受这一切，可央母却为了多年情谊为自己出头，主动承担了这一切。惭愧和内疚瞬间席卷了后藤的精神世界，他想主动站出来澄清一切真相。虽然黎央再三劝告后藤，可上头的后藤早已听不进黎央所说的任何话语。可就在这一刹那，后藤身体突然失去平衡，整个人就这样滚下楼梯。虽然黎央立马叫来救护车送后藤进了医院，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自己因为后藤受伤再次被请去橘子喝茶。这个女人也太衰了，似乎任何嫌疑案都少不了她的身影。此时还不知道任何情况的大辉费尽千辛万苦终于再次联系上了藤井。两人一见面，大辉就先发制人提问藤井，你之前是不是见过他？面对这个令人摸不着头脑的疑问，藤井似乎并没有急着回答，反而质问大辉，15年前你其实在案发现场对吗？听到这句话，大辉默默抬起了双眸，藤井却冷静回答，当年斯文败类迷晕黎央后，光凭央父一人根本无法将黎央送回家，更何况去山上埋尸。但有人在做这些事后让央父承担了一切后果。大辉深吸了一口气问藤井，
你准备继续追查这个案子吗？在得到了肯定答复后，快餐店里突然来了个女人，这个女人正是15年前和斯文拜类斯混的青木。她作为重要证人，终于还原了当时真相。在所有人都在吸食卷烟后飘飘欲仙，只有人间清醒的青木跑去楼上找水喝。正在这时，青木听到宿舍外面央父和一个男人的谈话，如果排除到其他人，最后帮助央父处理后续的只有大辉。可大辉却极力否定了这一切，如果不是大辉，到底是谁能为了黎央不惜帮助嫌疑犯？这确实是个令人深思的问题。几人盲目怀疑时，青木又放出了一个炸弹，他表示在事发当天捡到一个小药瓶，目前就保存在父母家，这可是个重要证据，只要破解瓶子上的指纹，所有的一切都将真相大白。镜头另一边，在黎央归来后，加赖郑重地告诉黎央，要想彻底摆脱这次是非，要么让央母辞职，要么将药品开发的项目转包给其他公司。这两个艰难抉择让黎央根本无法面对，他知道无论怎么选自己都很痛苦。当一身疲惫的黎央趴在办公桌前时，中心的小蜜送来了热水并为他打气，虽然是简单的安慰，黎央心里也暖洋洋。他开始振作起来，先去给橘子上香。第二天，青木将那个药瓶给了大辉，他带着满心期待叮嘱大辉一定要破案成功。镜头另一边，阿 Sir 正在警局信誓旦旦地表示央母就是整个连环凶杀案的幕后真凶，但桑田和大辉却并不认可这个推测，两人准备重新捋清思路。镜头这边，黎央和大辉先后来到灵堂，两人一起感叹起人生目标来，一个为了匡扶正义选择了警察，一个为了拯救弟弟而选择了研发新药。经过很多事情后，黎央也释怀了很多，他一脸娇羞地告诉大辉，等一切完结后该考虑我们的事了。等击败完橘子后，黎央前来医务室看望后藤，简单的问候过后，黎央忐忑地向后藤提出了一个灵魂问题，橘子是不是你杀的？可后藤却坦言，我没有杀橘子，就算我能掩盖挪用公款罪行，也不能掩盖杀人罪。听到这话，黎央瞬间像意识到什么，他表示有个很重要的事情需要后藤帮助。但出了医务室后，黎央瞬间化身女强人，他压抑住所有负面情绪，继续奔波在公司和宿舍。黎央找亲哥哥郑信聚餐，这对兄妹久违的在一起吃饭。在餐桌上，黎央释放了一个重要信号，他准备将公司经营权转交给家族外人，而自己和郑信需要全部退出经营，这样才能确保公司安然无恙。正在说话间，后藤走了出来，向郑信推荐了新任会长的候选人。看着自己家族事业拱手让人，郑信虽然不甘心，但也不敢反抗。值得一提的是，研发新药这个项目却依旧掌握在黎央手里。镜头另一边，桑田一路疯跑到警局门口，将药品指纹鉴定的第一手资料递给大辉。可由于年代久远，药瓶上并没有明显指纹，这也意味着整个案子线索中断。眼看竹篮打水一场空，所有人都白忙活一场，橘子的死亡也被定为意外，整个案子重新陷入迷雾。恰恰在此时，阿 Sir 却因真田公司挪用公款案而被提拔，桑田一气之下跑来找大辉喝酒。他不明白，所有人都为了这个案子跑断了腿，他一人得道升天，这口气他实在咽不下去。为了帮大辉重新恢复原职，桑田拿着阿 Sir 打麻将的事揪住不放，在坚持不懈下，大辉重新被调回刑事科。转眼时间来到2022年冬季，大辉在路上碰到独自一人的橘子母亲。破案之心不死的大辉准备从橘子母亲身上调查，橘子母亲告诉大辉，橘子生前一直去看心理医生，还曾将抗躁狂症的药物换成了抗抑郁的药物。这个线索让大辉激动不已，他跑去法医那儿寻求尸检结果。这样一来，橘子的真正死亡时间要比之前推测的提前两三个小时。这边新药研发已经顺利在审核阶段，那边有关橘子死亡前后的监控也在紧锣密鼓的调查中，那个被迷雾掩盖的真相似乎又逐渐清晰起来。在激动人心的线索出来后，桑田在第一时间拨通了大辉的电话，告诉他监控中杀死橘子的人与地中海大叔遇害案嫌疑人的脚印吻合不二，这个人极有可能和15年前斯文败类遇害案也有关联。大辉听后百感交集，他大概猜到了幕后真凶，无奈地拨通了加赖的电话。镜头另一边，新药研发终于通过审核，多年的辛勤付出终于有了结果，大家举杯相庆着这一历史性时刻。但这么值得庆祝的场面却单独少了加赖，此时的加赖正在电话里向大辉承认着一切真相。原来当年在得知小优捅了斯文败类后，加赖也在现场，他本能的想拿出手机报警，可央父却苦苦哀求加赖不要报警。加赖以未成年人不被判刑为由劝导央父，但谁又能理解一个父亲的心？央父怕自己的两个孩子日后受到别人指点，加赖深受感动，他在知法犯法下联合央父将斯文败类抛尸山上，
而在地中海大叔遇害案中，当时黎央前脚与地中海大叔见面，后脚下来赶来护驾。他在遇见情绪失控的地中海大叔，本想劝他不要再纠缠下去，可地中海大叔还执迷不悟，他坚持认为儿子是被勾引的，他死得冤枉。加赖忍不住怼起这位三观不正的大叔，你的儿子干下禽兽不如的事，让很多人失去未来。两人在争执间，加赖一气之下将地中海大叔溺亡。万万想不到，橘子的死亡也和加赖有关。当时橘子在调查清楚小优杀人、殃妇抛尸、真田公司徇私舞弊后，试图用这些黑料击垮黎央，可加赖找到橘子，恳求他在新药上市后再曝光黎央。近乎癫狂的橘子拒绝了加赖，在争执间橘子失手掉下楼梯。所以最后一件事，加赖根本不想承认，这场连环凶杀案明明和加赖有关，但一切又和他无关。此时警方正欲抓捕加赖，大辉心急如焚，他焦急地在电话里劝加赖回头是岸。电话里头的加赖却一脸坦然地说，我没打算回去，因为有的东西值得我守护，我只希望他们姐弟能过上明亮的人生。大辉还没缓过神来，却接到黎央的报喜电话，他不知道如何向黎央解释这一切，只能流着眼泪问黎央，你幸福吗？黎央兴奋地说，没有比这一天更高兴的事。黎央因为这款药物功成名就，养母也被狗仔偷拍到当天的不在场证明后洗脱了嫌疑。痛定思痛下，后藤也准备向警方自首，承认挪用公款。小优一直在努力读书，黎央找遍了整个东京，再也没有发现加赖的踪影，他只能默默在内心祈祷着加赖一切平安。转眼冬季到来，大辉陪黎央来为养父扫墓，祭拜期间，黎央突然说起，我和小优来之不易的幸福离不开加赖。大辉沉默了，没有说出最后的真相。至此，日剧最爱全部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这部日剧不太长，却意外牵动着广大观众的心。从一开播，某瓣综合评分 9.0 高分，就让所有人为之驻足。在盛产悬疑破案影视剧的日本，最爱一剧却以重感情轻悬疑的剧情，成功与传统的破案影视剧划清界限，成为悬疑电视剧里独树一帜的存在。整个剧扑朔迷离，处处透露着悬疑和反转，看起来一脸阴鸷的人物，最后却只是青铜级别的存在。万万没想到，真正的大 boss 一直潜伏在女主周围，以女主家人的身份默默守护着她。虽然案子是冰冷的，但每个人都有血有肉，刻画得非常清晰。父亲为了保护子女选择自己认罪，母亲为了保护全家选择承担一切罪行。就连最该受死的始作俑者，那个迷奸少女的斯文败类，也有一个疼爱自己不惜对抗天下人的老父亲。但是在赤裸裸的真相面前，一切感情都将让步于法律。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也可以在评论区发表你对本期视频的看法。记得订阅剧集地频道，我们下期再见。